大家好，我是鲁夫。那我们现在来进行快速的一个复盘。现在时间是台湾时间凌晨11月25号凌晨2点13分。那从这几天来看，我们比特币有一个大幅的一个上涨。那我们从最低点的比特币去拉到近期最高点，去拉一个斐波那契的回撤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主要是在0.382或跟0.236左右这个位置都有一个支撑去反弹。那白色这个通道是我们的维加斯通道，这边也算是维加斯通道有形成一个支撑。好，那蓝色线是我们目前1个小时的一个短期的趋势，看起来都还是在上涨的一个阶段。那我目前的操作方式可能会是去找位置去做空，对，因为目前它来到今天有来到16800这个位置，这也是大概是前高的一个位置，它也是遇阻回落。那我觉得目前以这个上涨趋势，再碰到这个位置，可能可以去进行一个短空，对，那。再上去的话，这个位置可能如果上升趋势还在，那这个位置一定也会被突破。那我们可以再看到在更前高的一个位置，大概是17000，然后加上这里有一个整数的一个阻力，所以17000这个位置，我觉得也是可以去进行一个小短空。对，那目前就是这2个位置可以有机会去做短空。但是现在最近局势都不明朗，所以我觉得就是趁一点就跑，合约就也是开个10倍、20倍，趁一点就跑，对，然后不要放太多，设好止盈止损，以免爆仓。那这个是做空的部分，那做多，目前的话，因为它还是在这个上升趋势过程，它如果跌破这个趋势线，我觉得。短期来看，可能就不会继续上涨，因为近期主要我还是会找机会去做空，做多的话我就不会先考虑。好，那以上是我简单的介绍，谢谢大家。